黑色超跑转进台中中清路的巷子里遭到检举，因为这辆跑车哪不停，竟然停在巷子的正中间，害得街坊邻居无法出入。你觉得把车子丢在路中间这样子可不可以？这样子不行啦，这样安利比赛的，要守规则啊。现场在中清路上巷口是一间知名的控骂崩，车位真的不好找。警方获报到场，先开单告发，接着透过车牌联系车主，告知要把车挪走。没想到车主满头问号，加上三条线，说自己根本没有在场啊，也才让警方对违停案件起疑，查出原来这辆违停的保时捷悬挂伪造车牌，会影响原本住户的用车的需求，就是有那种侥幸的心理吧，对不对？一定有啊，不然干嘛挂假车牌？拿出螺丝起子，远景来到社区大楼的地下车位，拆下伪造车牌两面。原来这辆保时捷的车主两年前因为酒驾，车牌遭到吊扣，担心车太久没开会故障，才会上网购买假车牌。经调阅车型记录及监视器的画面比对下，发现该违规车辆是悬挂伪造车牌。后续经过警方申请搜索票前往搜索，当场查获犯嫌，并查扣两面伪造车牌。那全案依行驶伪造特种文书罪送办。驾驶偷偷上路三次，悬挂伪造车牌，被依伪造特种文书罪移送，最高开罚10800元，实在得不偿失。民视新闻许嘉诚、黄信如台中报道。MOD 自选频道餐，请记得订阅并锁定民视新闻台。